鸭子。哎，别游走啊！我要拍你们呢。游走了，看很多人在这边散步。这边很多那个，这个是什么鸟？这是鸬鹚嘛？这边有一只高高的，是蓝鹭。好几年了，我一直不知道这个叫什么，也是前一段时间刚查了谷歌，才知道这个蓝鹭。如果这灰色的叫蓝鹭，就这一只，我手指的这一只，这个叫蓝鹭，它是灰色的，但是叫蓝鹭。如果白色的就叫白鹭。厦门航空的那个代表就是大白鹭。这风景不错啊。好，现在来开箱这个，我也不知道这个是哪里寄来的，但是我猜测有可能是沃尔玛寄来的，这个有可能是沃尔玛寄来的柴火炉，可以烧柴的。下雨啊，没办法，到处湿湿的。本来我已经把那个铲子砍东西的，下雨砍树木的，昨天晚上也没下雨，烧一下，但是所以下雨估计烧不起来，点火器也拿来砍一点树没有用，估计是现在也不用烧不着，所以今天只能开箱，这本来来点火的，过些天烧不着，有点不着，不下雨的天嘛。现在冬天也没办法说什么大太阳，应该是总之就是有太阳的天。是什么？几天之后柴火炉，因为我晒一晒买了很多东西。那树木什么干一点的时候，我才把那个铲子带出去，点火器带出去，再烧一烧这个柴火炉。现在只是做个开箱，但不确定这里面是不是柴火炉。但我感觉这么大，应该来讲可能是柴火炉。我是在沃尔玛买的。现在买东西就是先在海外版拼多多的那个铁木网看看东西多少钱，再去阿里 Express， 就是阿里巴巴的那个淘宝的那个海外版，那个好像全球速卖通那网站看看价格怎么样子，然后再去亚马逊看看价格怎么样子，再去沃尔玛看看价格怎么样子。基本就这四个网站看一下价格，同样的物品，如果哪个网站价格最低，就在哪一个网站买。所以其实沃尔玛里面的东西很便宜。后来对比了一下，还是沃尔玛比较便宜，别的网站大概都卖，正常价是卖20几块，但也有卖30、40块的。沃尔玛大概卖18块9毛钱嘛，大概我忘记了，可能是，所以沃尔玛还是最便宜，我就在沃尔玛买的。现在我把这个打开看一看，因为这上面也没有写沃尔玛，估计是别的商家放在沃尔玛卖的，所以那我把我自己的地址撕了，所以这个可以展示的。这上面就是没有沃尔玛的标签，没有任何沃尔玛的标签。如果有沃尔玛的标签，因为我在沃尔玛就买一个东西嘛，所以我就可以知道这个是沃尔玛，但是也没有沃尔玛的标签。然后这盒子表面也没有写着这个是什么物品，但是这么大，因为我现在买了很多东西，但这种长方形的这种尺寸这么大，我猜测应该是柴火炉。我现在把它打开，用一把钥匙来开箱。先把这个开箱起来，看一看是啥东西。找一个最容易打开的地方，就这边，这开口的地方。没有一张桌面还是不好操作，搞个桌面来。这个地面我感觉更干了，座椅上还不干，放在地面。
摄像头太高一点了。哎，可以了。打开看看是什么东西。哎，这还有点。哎，插一个袋子，但是这个尺寸太厚了，因为那个柴火炉就几片不锈钢，应该来讲是比较薄，为什么这么厚我也搞不懂。希望薄一点，不然收纳不好收纳。现在船车旅游，车子放不了太多东西，所以东西尺寸越小越好。还有就重量越，不过这个很重，这个太重了，这个只适合放在车上。如果去徒步登山什么之类的，这个就不能带。所以徒步登山如果要用柴火炉，还是买那种大概4片板或者5片板的那种小小的那种。哇，这就是这么大，那太大了。这就是柴火炉，是柴火炉。对，再把摄像头转一转，风景美一点风景。哇，来，啊，这样子提，打开，太重了，这单只手这样子伸展过来拿还是蛮重的，太重了。打开，哇，这很好，因为很多它把这个保护的这一层膜给撕了，我这个是有膜的，我就放心了。有膜的就说明它是全新的。当然这个东西也不可能是二手的，因为二手的它就烧黑了，特别是这种金属的东西，一烧就烧黑了。这个现在要小心，因为里面还有东西，里面东西先把它拿出来。里面有2片东西，一片是上面的，那一片上面这个可以做烧烤的，还有一片是底下接那个飞的，烧完之后接飞的。先换一遍，这一片是烧飞的。我现在把这些先下来吧。那这就是一个柴火炉，这门可以开的。门可能是不是要转一下？哦，要转，难怪刚才拿不出来。所以这个设计很好，这设计很好。这门要转一下，有这个卡扣，这就很好。这就会导致门不是那么容易打开。我现在有这个卡扣也不好关啊。哎，这怎么关上？哎呦！哇，这有点锋利啊，这会割手啊！啊，这操作要小心啊！该手真的，我本来想快点把它拿出来，还好慢。如果快完蛋了，这手就被割了。难怪我在人家评论里面，反正不知道是在亚马逊还是在AliExpress上面有人评论，还把他照片拍了，手都被割流血了，所以。这个我就要预防一下，这边会割手，这边还行，这边可能它有膜，哎，这边也会割手，啊，都有一面会割手，这一面不割手了，这面就割手了。那我看可能这面不割手，里面这面就割手了，所以可能它裁剪的时候那个刀砸过去就会有一面会割手，这个厚一点，这边就不会割手了。所以到时候要拿东西来。自己拿什么砂纸来把它打磨一下这边角，不然会割手。长期使用以后手被割了很麻烦，特别是在野外，你有一点点破口就比较麻烦。现在这个地方我很熟悉，经常来。去前面那边有垃圾桶，到垃圾桶那边把这个膜给撕一下，并且那边风景也是很好的。这边有垃圾桶，
前面有一只拦路，走，赶紧去拍拦路，不要让它飞了，慢一点，拍一只拦路。垃圾桶在这边，这边船下湖的，船拖到这边来，从这边下湖下水。哎，还没走，这拦路飞起来也很好看。那大拦路，那一只是什么？水中间那只这我不懂，那个又不像鸭子，那个水上面现在很多。不知道那个是鸬鹚还是什么，搞不懂。这拦路把它吓走，它飞起来很好。呼，好飞了。哎，它就飞一点点，它不飞远，它的翅膀展开起来飞很好看。算了，不惹它了。它就在水中游，它不怕，因为它知道我过不了那边去。它还是蛮聪明的。把这个膜都给撕下。哦，这垃圾桶有点臭啊，太臭了，这片还不好撕。垃圾桶太臭了，撕完再扔过去吧。很难撕，这个撕了很长时间了，很多，即使把大片的撕完，小片的应该还是撕不掉，因为它这个做的时候应该是冷锻，就是它不是用热火来做的，应该是冷的时候直接压弯的。还有这个铆钉，是不是叫做柳钉还是铆钉？它直接打进去的。它把这个膜也一起打进去，所以撕的时候，像这种接缝的处啊，都很难把它撕掉。现在离垃圾桶有点远，我就不把这弄下来了。刚才其他的全部扔垃圾桶，在垃圾桶边上撕了很久了，很久，很多还没撕完啊。来，这一片撕了，这边还没撕，这边撕了，这边还没撕。啊，这边上这个很难弄，这边上这个有的还可以抠出来，但是如果在这种这种是不是叫铆钉还是柳钉还是什么这种钉眼的地方，这就很难弄出来。回家再用镊子看一下，慢慢弄一下，因为这个这样子拿在手上，我也怕手随时会被割，都要很小心的，都要很小心。难怪在亚马逊上面，就是有一家商家嘛，我先是在亚马逊的下面看，很多人评论说收到的是一个膜被撕掉的，是不是二手的？很多人怀疑。但是后来我看了商家的上面的文字写的产品介绍的文字，上面有加了一段，他说因为很多用户提议说，能不能寄出去，把这个膜先撕好了寄出去，所以为了顾客的方便，就是每次寄出都会先把膜完全撕完之后再寄出，所以有的人就不理解，有的人还以为怎么搞的，膜都撕了是不是二手的？实际上这膜太难撕了，而且不可能二手的，因为二手的当然也有可能二手人家退货的，但是就不可能人家用过的，因为这个火一点就黑掉了，所以不可能用过，所以只要是没有黑掉的膜被撕掉的，大可不必惊呆。那边有一只大蓝鹭，头是白色的，我之前就看到了。那这一只，这个位置，这树底下，那这边，要对焦对不上。哎，对焦完了啊，有了。那就这个这边这一只，头是白色的大蓝鹭，这个还是蛮特别的。它的头是白色的。好，今天我把这个上次那个分体式炉灶也带来了。我把这个分体式钛炉，这个也带来了。我买这个主要的目的是两个，一个是做这个炉的防风挡，因为单独买哇，现在这边奇怪有点什么味道，很臭。
没办法，这边有这个凳子，还是在这边先拍吧。一个是因为这个没有防风的设计，当然它这个有一定的防风的设计的，本身这个炉它风吹过来的时候，这个火还是不会完全灭的，但是火会偏向一边去，所以还是要有个防风挡片。但是我在网上看，有些防风挡片如果要有点牌子的，比如说国外的一些牌子，不管是澳大利亚的还是美国的还是日本的，那都比较贵。而中国的比较好的那个户外牌子，比如说 Natural Hike 嘛，就是罗克，它那防风挡也要大概要7、8块吧。所以后来我在搜寻防风挡的时候，是搜寻到柴火炉呢，还是不是？其实我很早以前就想，能不能把那个防风挡片拿去做成柴火炉，我自己把它另外改装一下。但后来想，那个都是铝片的，因为轻嘛，比较轻，都是铝片的，那肯定是火拿去烧可能会不太好，可能会变形或者融化什么之类的，所以那个应该不容易改装成柴火炉。所以我当时的想法就转变到能不能找一个柴火炉，又可以当防风挡片，又可以当柴火炉。后来找着小的感觉都没那么好，因为小的可能怕不够高，并且这个我还有一个作用，因为这里面是可以装东西的嘛，所以我在想，在冬天很冷的时候，能不能就是拿一个铁块，但是应该没有铁块，因为铁块是有啊，我毕竟船车旅游，但是我如果在车里面换一个铁块，那增加重量，并且又要增加一个储物的空间，所以我后来想，以后烧这个的时候，如果冬天比较冷的时候，换几块石头，当然石头在烧的时候，有的可能会裂掉，但是只要不爆炸，因为裂开石头裂成2半什么都无所谓，爆炸就不行了。所以以后要试烧呀，如果石头烧好了，是不是只是裂开一点，不会完全碎掉，那就很好。那我就可以，并且它这个有2个提手，这样子我可以提了，挂在车子的中间，就烧完之后，下面这个拨片嘛，把那个灰全部先给倒掉嘛，倒掉拨片再插进来，插到里面去，那么它就不会掉灰了。然后里面都是烧红烧炭的石头嘛，这样子挂在车的中间，悬空的，挂在上面悬空的，那样子可以当做暖炉。当然也不能保1个晚上，最起码就是我也不知道能保多久，实际上在使用当中才知道是不是几十分钟还是1、2个小时。当然我希望最少要有1、2个小时，保暖保1、2个小时，是的。所以这个就一个是可以当做柴火炉，烧烤东西用，包括这上面换锅煮饭用，还有就是可以，我现在试一试这个放进来，我当时都看了尺寸了，这个大概14厘米吧，忘记了，应该大概14厘米，所以不确定，现在先放进来看看能不能用，还有这个放进来之后的高度怎么样子不知道，我先放进来试一试。哎呀，必须从这边伸进去，不能从上面换下来，因为还有这个管，如果从上面换下来，这个管就卡在这边会被烧掉，所以必须从这个口进来。现在试一试，这个口是可以过来的，但是这个换不了啊。这片拨片看能不能换到这边来，把这个拿出来，不好拿出来，毕竟这口跟这个炉是有点小一点。好，现在把这个，完了，这拨片还不行，那可能不好弄，完了。如果完全陷到底下，那就会显得有点小。完了，这个可能
不好用。那到时候还要单独拿一片板，我算了，我先这样子弄进去试一试，先这样子。实际上这样子是，这下打开还是不好放。实际上这个脚还是不容易站住，但是我尽量把它站住，尽量把它站住。那脚会掉下去，尽量站住，以后再拿个什么东西垫在下面。啊，可以，可以用，可以用。现在就是锅，看一下，锅要陷进去这么深，陷进去一个手指这么深，一个手指大概应该有10有没有十几厘米大概吧，所以这个就可以放在这里面烧，作为挡魂板这样子来烧。这边还是可以当做挡魂板了，但是这个陷下去，哎，到时候放一个网，那要那种比较平的网放在底下，这样子可以做一个防魂挡来用，又可以当做柴火炉，然后又可以当做暖炉，又可以烧烤，又可以煮饭，不错。所以这个就让它一物多用，一物多用。拿到哪里来拍一拍？哎，掉下来了，我把它放好。OK， 拍不了全貌，手伸长一点，拍个全貌。行吧，这好了，这个柴火炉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以后在使用过程当中好不好用，还有其他的有没有我发现的可以一物更多用的功能，我以后再向大家来展示。好，拜拜。